我去你丫的！这僵尸葫芦也太丑了吧！我靠，这他喵的太离谱了吧！毁容了都！哎，对嘛，只要把僵尸移走就不成了。说干就是干，嘿嘿嘿，嘿呀，用力呀！喂，大哥，你吹错人了！小心啊！我就知道。哇，聪明啊，小坚果！这皮皮是跟地板粘在一起了吗？怎么会这么重啊？完了！对，就是现在，快吹！不是吧，这也太倒霉了吧！跑，快跑！这葫芦也太大了！